为什么呢？欧洲历史上曾经展开过非常严酷的所谓的灭狼运动，这和狼人传说有直接关系。大约在这个16世纪到17世纪中叶这个期间，欧洲产生了和狼人有关的传说。他就说，曾经有好多人呢，他们身上就有狼的品质，每到月圆之夜，月亮一出来，他们就嚎叫，然后这人就变成狼人了。变成狼人之后呢，他就开始攻击人类，而且这个狼人力大无比，浑身毛发，肌肉结实，有非常强的攻击性，而且非常残忍。攻击人之后吃人，而且经常是把人的这个身体弄得残缺不全的，非常非常残忍。所以在这种传说之下呢，欧洲中世纪的时候开展了一次灭狼运动。灭狼运动是什么？就是如果这个人，教会说他看起来像狼人，像邪恶的人，那就处死，搁火把他烧死。当时大约有，起码是有10几万的人遭到灭顶之灾，被认为是狼人或者是狼人的后代。而且一直到现在，你再回过头，我们看欧洲一些传说，狼依然是一个有特殊符号的动物，它就有点类似于中国人呢，说什么狐狸精啊、老虎精啊、野猪精，就和这个类似。他把很多这类动物身上的特质都揉到狼身上。你比方说狼外婆、小红帽和狼外婆那传说就是典型。就本来中国关于狼的传说呢，就是残忍，没有太多别的。可是你发现欧洲关于狼的传说不仅是残忍，还有狡猾。有很多中国像类似狐狸的传说被安到了欧洲狼身上。你像狼外婆，那不就典型的吗？诱惑小孩出来，我是你外婆呀，然后再把它吃掉。所以狼在欧洲是一个非常糟糕的被符号化的动物，不被待见。那么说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为什么欧洲会有这种狼人传？从这动物学角度讲呢，欧洲啊没有产生过大型猫科动物，就在历史上有过，后来在欧洲就没站住。所以在欧洲这种大型猫科动物不存在，你像这个虎啊、狮啊、豹啊，所以欧洲人对这类动物是没有恐惧感的。欧洲真正大型的有攻击性行为的动物呢，是熊和狼。而熊呢，如果你不去攻击它，一般来说它不会主动攻击人。可狼就不一样了，成群的狼东游西荡，对人类的生存带来非常大的威胁。首先一个，对北欧、东欧一带的畜牧业产生很大威胁，这狼吃羊啊、吃牛啊。另外狼饿了真攻击人呢，尤其群狼特别可怕。而且狼有的时候呢，吃这动物呢，把它自己吃不了的它都给杀死了。所以这个使这个生活在欧洲的人对狼产生极强烈的憎恨情绪，这是狼人传说的一个基础点。第二个呢，你看狼人什么时候变成狼人呢？月圆之夜。这月亮啊和地球的关系，你比方说这个潮汐关系啊，很早古人就发现这有这关系。而且太阳是白天，月亮是晚间，月亮往往就和神秘、魔术这类的东西结合到一块了。就如果说太阳光明正大，那月亮有时候代表着神秘、邪恶、阴暗。而这个月亮和动物之间又有关系，尤其是狼，每逢月圆之夜在那嚎叫，人就感觉这狼啊有可能在一定程度上是这种神秘力量的代言人，再有可能是魔鬼的化身。欧洲历史上被称为是魔鬼或者魔鬼奴仆的有羊、猫头鹰、黑猫都是，可是没有猫人和鸟人这类的传说，却有这个狼人的传说。这就是狼在欧洲已经被符号化了。